这个时候的东北，下雨天能有多悠闲？这俩人多闲啊！下雨天搁这抠裤娘玩。你说这不现在确实没有活，干活那啥的，做唠嗑吧，怎么过去不行？这么钱就得给孩子补衣裳，收拾衣裳，秋天冷好穿。我看看你抠的，你看，没那俩比我厉害，我那俩那抠的。你要总捏出内窝，里边那没有就是壳了，就是皮了，皮就可以搞这一条裤呢。你咬我看，你别吃了。哎，妈，是不是啊？那俩会搞。阿妈这个，我这没整好呢，那老弄。阿妈这都吃好几个了。他抠谁了？那老太厉害，那老就是那干什么就是厉害。你老太太咬的，你像老小孩似的，你不像把式，你像施瓦似的。我也抠的，给你们看看，这就是我抠的小姑娘。你不骗人，人老妈抠，你抠。哎呀，你这老太太，你咋那么讨厌？你说你在你炕皮呢？你真讨厌！你还乐你干嘛？有没米饭？啊，没点米饭。那你中午做什么菜吃？你不买大骨头吗？昨天早拿出带你，在正好炕上那个炒骨烧上。哎，中午做酸菜吃，大骨头酸菜。那酸菜也行，咱酸菜吃了。哎，这上那俺大要的，是哪老有的？我去。你不能去，我叫俺妈去，你别去，叫俺妈去。妹儿啊，你上，俺大要2块酸菜。看看这酸菜。哎，搞酸菜带大骨头。别搁这咬，他妈搁这咬。好，我看看。姥儿，你再把刚才那话你再说一遍，快！我今儿高兴比家里好啊，帅寒不晒寒呢，秋寒死一般呢，秋雨归其尽呢，哪里下哪里收，我能不高兴吗？这老太太这嗑都老了，太高兴了，这比家里好。我妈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在没在家？对他了，我给他2颗。够了，下几天都不能上山，都在家。这多洗两锅，酸菜到这么个，你就是洗火烧浇菜。好，你家这酸菜怎么存这么长时间？就是压的，你腌酸菜你就弄大石头压住，它一点也不烂。油这么少嘛，家里都没有了。哎呦我的天，这么多油还少，你想干啥？你想忽悠啊？有可能是真是，这孩子简直是。总算碰到比我懒的了。你就这么怕吃，你能不能做吃？哎，给你自在。毛圈儿，毛圈儿，哎呀妈，谁给我开锅，好了，酸菜大骨头粉条，绝！看看这大骨头，先造肉，再吃菜。你要不要，老爷？不要不要，你这种吃就不吃了。是，还得是大锅蒸的，是。整个好的，汤不好喝。就这个汤泡饭真的绝了，嘎耳朵都不知道。带些萝卜。这酸菜汤绝，流心。吃这粉条，吐鲁粉。真好。妈，这酸菜真绝味绝。味儿真好啊。你看老逮就香，从来吃饭没把碗转起来。就是香，香不香吗？真是。
呢，确实太可你看这个臊子，哎，这粉儿出了，好不好吃，老爷？还行，好吃，不太，你说这俩字儿，这菜还行。哎，老太太手艺行啊。是不是第一了？真是。臭豆粉、酸菜、骨头、肉太瘦了。来一口小汤。哇，无敌啊！